欢迎订阅时事快线。我们每日提供最新资讯，以简明扼要的方式为您呈现全球重要资讯。每天10分钟，了解天下事。下边是详细内容。今日重点摘要：埃隆·马斯克建议利用人工智能卫星阻挡阳光，以对抗全球变暖。挪威在中国公交车上发现隐藏的远程访问接口，引发网络安全审查。丹麦当局堵住了中国电动巴士的安全漏洞。乌克兰正式获得联合远征军，借腹增强伙伴关系地位。美国宣布核试验后，俄罗斯准备进行核试验。俄罗斯利用新的渗透策略，逼近乌克兰东部城市波克罗夫斯克。朝鲜在金正恩的命令下，准备进行第7次核试验。中国禁止在国家资助的数据中心使用外国人工智能芯片。德国各党派指责德国选择党为俄罗斯从事间谍活动。特朗普提出与俄罗斯和中国达成无核化计划。朝鲜承诺将耐心应对美国制裁。南极洲赫克托里亚冰川在2个月内后退了8公里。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南极洲赫克托里亚冰川在2022年11月到12月短2个月内，面积急剧缩小，退缩了整整8公里，创下现代史上最快冰川退缩纪录。科学家通过哥白尼哨兵卫星数据发现，这条冰川正持续将巨大冰山劈入海中。研究人员警告，虽然赫克托里亚只是南极众多冰川中的小表亲，但它的快速崩解预示着一个可怕的未来，那些规模堪比不列颠岛的巨型冰川，可能也会经历同样的过程。英国南极调查局专家坦言，这一发现提升了我们对冰川退缩速度的认知上限。如果南极巨型冰川也像赫克托里亚一样突然崩解，会给全球带来什么灾难性后果？气候专家指出，一旦巨型冰川快速崩解，全球海平面可能出现阶梯式突然上升，沿海城市将面临前所未有的淹没风险，这个速度可能比我们预期的要快得多。人工智能提前数月预测欧洲热浪。据意大利新闻社报道，地中海气候变化中心研发出一套革命性的人工智能预测系统，能在夏季来临前4到7周，也就是3月中旬左右，就准确预警致命热浪。这套系统通过分析大气、海洋和陆地变量，成功预测了1993年到2016年间的真实热浪，包括造成数万人死亡的2003年和2015年欧洲极端高温事件。研究人员表示，这套 AI 系统在北欧和中欧等传统预测困难地区表现尤其出色，而且只需要传统方法极小一部分的计算资源。更重要的是，它能提前几个月发出预警，为政府和民众争取宝贵的准备时间。提前数月预知热浪，这项技术能拯救多少生命？气象专家认为，这套系统如果大规模应用，每年可以挽救数万条生命。因为政府能提前部署应急资源，医院能做好准备，脆弱人群尤其是老年人能及时采取防护措施，将热浪造成的死亡人数大幅降低。澳大利亚禁止16岁以下青少年使用 Reddit 和其他社交媒体。据英国广播公司报道，澳大利亚在2024年11月通过全球最严格的社交媒体管理法案后，又在今年11月5日扩大禁令范围，将 Reddit 和直播平台 Kick 也列入黑名单。从12月10日起， Facebook、Instagram、TikTok、X、Snapchat、Reddit、Kick 等9个平台必须移除所有16岁以下用户，即使获得家长同意也不行。违规平台将面临最高5000万澳元，约2.35亿人民币的天价罚款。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强硬表态，社交媒体正在成为霸凌、焦虑和网络犯罪的温床，年轻人面临的风险最大。但 Meta 等科技巨头强烈反对，认为法案太仓促，缺乏科学依据，技术上也难以操作。残障儿童组织更担心，社交媒体是很多孩子建立联系的生命线，一刀切禁令可能让他们更加孤立。这项史上最严禁令究竟是保护未成年人还是过度干预？教育心理专家认为，禁令出发点是好的，但可能适得其反，青少年会转向更隐蔽、更危险的平台，反而失去监管。真正有效的做法应该是教会孩子如何安全使用社交媒体，而不是简单粗暴的一禁了之。光纤技术助力深部脑回路研究。据美国新闻通讯社报道，
华盛顿大学圣路易斯分校的科学家们开发出一种革命性的新型光纤装置，名叫 Prime 光纤，可以深入大脑内部操控神经活动。这根比头发丝还细的光纤植入物，能在多个位置同时发出可重新配置的光刺激。研究团队将光纤技术与光遗传学相结合，实现了前所未有规模的深部脑刺激。麦凯维工程学院的胡松教授表示，这项技术能精确触达海马体、杏仁核等深层大脑区域，而这些部位是传统双光子显微镜难以企及的。更关键的是，这种超细光纤对脑组织的损伤极小，可以长期植入并反复使用，为研究自由活动动物的神经回路提供了强大工具。这项技术将如何改变神经科学研究和脑疾病治疗的未来？神经科学专家认为 ，Prime 光纤技术将彻底改变帕金森、抑郁症等脑疾病的治疗方式。通过精准调控深层神经回路，未来可能实现个性化的脑刺激治疗，而且比现有的深部脑刺激技术更安全、更灵活。5. 科学家估计大肠杆菌的传播速度与猪流感一样快。据每日科学网站报道，英国桑格研究所、奥斯陆大学等机构的科学家们震惊地发现，某种大肠杆菌菌株在人与人之间的传播速度，竟然能和2009年席卷全球的猪流感病毒媲美。这是科学家们第一次计算出细菌的传播速率。过去这种计算主要用于病毒。研究团队分析了英国和挪威的基因组数据，发现大肠杆菌 ST131A 菌株的基本传染数和猪流感病毒相当，尽管它不是通过飞沫传播。更令人担忧的是，另外两种对多种抗生素耐药的菌株 ST131CE 和 C2， 虽然在健康人群中传播较慢，但在医院等医疗机构内可能快速扩散。这项发表在《自然通讯》的研究为追踪和控制耐药菌提供了全新方法。耐药细菌像病毒一样快速传播，这对公共卫生意味着什么？公共卫生专家指出，这个发现敲响了警钟。如果不加强监测和感染控制，耐药菌可能像病毒大流行一样迅速蔓延，导致大量无药可治的感染。未来必须建立细菌传播的实时监测系统，就像追踪流感一样追踪耐药菌。6. 埃隆·马斯克建议利用人工智能卫星阻挡阳光，以对抗全球变暖。据印度快报报道，全球首富埃隆·马斯克11月3日在 X 平台上抛出一个惊人提议，部署一个由人工智能控制的太阳能卫星星座，通过微调到达地球的太阳能量来阻止全球变暖。这个想法瞬间引爆全球争议，24小时内获得2350万次浏览。马斯克的提议属于太阳辐射管理技术，理论上可以将部分阳光反射回太空，为地球降温。作为全球最大卫星运营商 SpaceX 的老板，马斯克已经在轨道上部署了超过8000颗卫星。然而，科学界对此严重分裂。国际环境法中心主任莉莉富尔警告说，即使只减少1%到2%的阳光，也可能破坏光合作用、农业和生态系统，改变降雨模式。更可怕的是，如果系统失灵，地球温度可能急剧反弹，引发灾难性后果。让科技富豪用卫星控制地球气候，这是拯救还是玩火？气候科学家警告，这种方案治标不治本，温室气体排放才是根源。而且谁来决定调节多少阳光，哪些地区受益？一旦失控，人类可能陷入比全球变暖更严重的人为灾难，这是在拿整个地球的命运做赌注。7. OpenAI 在 Android 平台上发布了 Sora 社交视频应用。据马来西亚先锋报报道， OpenAI 在11月4日正式将爆红的 AI 视频生成应用 Sora 推向安卓平台，结束了 iOS 用户长达1个月的独占期。这款应用目前在美国、加拿大、日本、韩国、台湾、泰国和越南的谷歌 Play 商店上架，用户只需输入文字提示或上传图片，就能生成配有音效的超逼真视频。Sora 的 iOS 版本上线不到5天就突破100万下载，并连续3周霸榜苹果应用商店。最吸引人的是客串功能，用户可以上传自己的视频训练 AI， 然后把自己植入到各种 AI 生成的场景中。这款应用采用类似 TikTok 的垂直信息流设计，用户可以点赞、评论、混剪他人作品。虽然目前仍需邀请码才能使用生成功能，
但安卓版的发布意味着全球数十亿用户即将获得这个强大的创作工具。AI 视频生成进入全民时代，这会对内容创作产业带来什么颠覆性影响？媒体专家认为 ，Sora 的普及将彻底重塑短视频行业，普通人不再需要昂贵的设备和专业技能，就能制作电影级的视频内容，这可能让专业创作者失去竞争优势，但也可能催生全新的 AI 辅助创作职业。8. 挪威在中国公交车上发现隐藏的远程访问接口，引发网络安全审查，丹麦当局堵住了中国电动巴士的安全漏洞。据网络新闻社报道，挪威最大公交运营商 Ruter 今夏秘密测试发现，中国宇通制造的电动公交车内藏有罗马尼亚 SIM 卡，制造商可通过这个隐藏接口远程访问车辆控制系统。测试在与世隔绝的地下矿井中进行，对比了新购的宇通客车和使用3年的荷兰 VDL 客车。结果显示，中国客车能被远程操控甚至关闭，而欧洲客车则不能。挪威交通部长恩加德表态，政府将审查来自没有安全政策合作国家的车辆风险。Ruter 运营着850辆宇通客车，其中300辆在奥斯陆。丹麦交通公司 Movia 也迅速跟进调查，该公司运营469辆中国制造的电动巴士，包括262辆宇通客车。虽然专家强调这不仅是中国客车的问题，所有联网车辆都存在类似风险，但挪威已宣布将在未来采购中设置更严格的网络安全要求。公共交通工具存在被远程控制的风险，这对国家安全意味着什么？网络安全专家警告，如果大量公交车能被远程关闭，在关键时刻可能瘫痪整个城市的交通系统，成为国家安全的巨大隐患。各国必须建立严格的车联网安全标准，确保本国对关键基础设施拥有完全控制权。9. 最高法院听取关于总统关税授权的辩论。据卫报报道，美国最高法院在11月5日举行了近3小时的马拉松式辩论，审理特朗普总统是否有权单方面对全球大部分国家征收关税。特朗普援引1977年国际紧急经济权利法，以贸易逆差和芬太尼危机为由，对加拿大征收 35% 关税，对中国征收高达 145% 关税，对数10个国家征收 10% 到 50% 不等的关税。这是50年来首次有总统试图用这部法律征收关税。首席大法官罗伯茨·尖锐指出，征税一直是国会的核心权利。保守派和自由派大法官都对政府律师展开猛烈质问。大法官戈萨奇甚至质疑这种逻辑是否意味着总统连宣战权都有了。大法官卡根讽刺说，原来我们一直处于紧急状态，对半个世界都是紧急状态。如果最高法院判决关税违法，美国政府可能需要退还高达7500亿美元。最高法院如果判决总统无权征收关税，会对美国经济和全球贸易格局产生什么连锁反应？经济学家认为，这将是对总统权力的重大限制。特朗普将失去最重要的谈判筹码，但也可能让美国与盟友关系回暖，全球供应链恢复稳定。不过，大规模退款可能引发财政危机，企业也要面对漫长的索赔程序。10. 使用多烯环素可能降低青少年患精神分裂症的风险。据欧洲新闻网报道，爱丁堡大学领导的国际研究团队发现，接受心理健康治疗的青少年如果服用了抗生素多烯环素，成年后患精神分裂症的风险降低了 30% 到 35%。这项发表在美国精神病学杂志的研究分析了芬兰超过5.6万名青少年的健康数据，发现那些服用多烯环素治疗感染或痤疮的患者，相比服用其他抗生素的同龄人，患精神分裂症的概率显著降低。研究人员认为，多烯环素可能通过减少大脑炎症和调节突触修剪来发挥保护作用。突触修剪是青春期大脑精链神经连接的自然过程，但过度修剪与精神分裂症的发病有关。精神分裂症影响全球约2300万人，通常在成年早期发病，目前没有治愈方法。研究负责人凯勒赫教授指出，多达一半的精神分裂症患者曾在儿童或青少年时期接受过心理健康服务，但目前没有任何已知的预防干预措施。一种常见抗生素能预防精神分裂症，这会改变精神疾病防治的格局吗？精神健康专家认为，
如果随机对照试验证实这个发现，多烯环素可能成为精神疾病预防的突破口，因为它安全性好，价格便宜，使用广泛，可以快速应用，但目前还需要确定最佳剂量、用药时机和治疗周期。11. 乌克兰正式获得联合远征军借付增强伙伴关系地位。据挪威广播公司报道，乌克兰在11月5日于挪威博德市举行的会议上，正式获得了由英国领导的联合远征军增强伙伴关系地位。各成员国国防部长签署了相关备忘录，这是 JEF 首次向非成员国授予这一地位。乌克兰国防部长史米加尔表示，在泽连斯基总统的推动下，乌克兰首次出席 JEF 国防部长会议，这是历史性时刻。联合远征军成立于2015年，由英国牵头，包括丹麦、芬兰、爱沙尼亚、冰岛、拉脱维亚、立陶宛、荷兰、瑞典和挪威共10个北欧国家。新地位将使乌克兰军队参与联合演习，实现完全互操作性，并获得欧洲技术和制造能力，可能成为国防工业联合生产的基础。乌克兰将与 JEF 成员国分享在对抗混合侵略、防空、无人机使用、关键基础设施保护和远程打击方面的实战经验。JEF 国家2025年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预计将超过120亿欧元。乌克兰获得北欧防务联盟伙伴地位，这对抗俄战争和未来安全格局意味着什么？国际安全专家指出，这标志着乌克兰与北欧国家的军事一体化迈出关键一步，不仅能获得先进武器和训练，更重要的是建立长期防务合作机制，为未来加入北约铺路，同时也增强了欧洲自主防卫能力。12. Google AI 模式现在可以通过搜索预订车票和处理任务。据数字趋势网站报道，谷歌在11月4日宣布为 AI 模式添加突破性的代理能力。美国搜索实验室用户现在可以让 AI 直接帮忙查找和预订活动门票、餐厅定位以及美容预约。这标志着搜索引擎从被动信息检索向主动任务执行的重大转变。用户只需提出要求，比如帮我找2张周6红人队比赛的评价下层座位票。AI 模式就会在后台自动搜索数百个网站，对比实时价格和库存，处理繁琐的表单填写工作，然后呈现符合要求的多个选项供用户选择完成购买。这项功能基于谷歌2024年预览的水手项目，使用最新的 Gemini 2.5 模型驱动，目前已与 Ticketmaster、StubHub、Resy 等平台合作。谷歌表示，AI 模式将节省用户大量浏览多个网站的时间，用户仍然保持最终决定权。付费订阅用户享有更高的使用额度，未来这项功能还将扩展到更多类型的预订服务。AI 能直接帮你买票订餐馆，这会让传统网站和旅游代理面临生存危机吗？数字营销专家认为，这确实会大幅减少用户访问传统网站的次数。商家必须确保自己的服务能被 AI 正确抓取和展示，但同时也带来新机遇，因为 AI 会优先推荐那些信息完整、服务优质的商家，倒逼行业提升服务质量。13. 变形蛋白解释了狂犬病毒的致命威力。据科学日报报道，澳大利亚莫纳什大学的研究团队揭开了狂犬病毒致命威力的秘密。科学家们发现，狂犬病毒能用极少的基因控制宿主细胞，关键就在于一种会变形的 P 蛋白。这种蛋白像变色龙一样不断改变形状，能结合 RNA 分子渗透到细胞的不同系统中搞破坏。更令人震惊的是，这种机制不仅解释了狂犬病的可怕，还可能揭示尼帕病毒和埃博拉病毒等致命病原体的攻击方式。10年前，人类对狂犬病几乎束手无策，如今这项突破性研究发表在《自然通讯》杂志上，为开发下一代抗病毒药物和疫苗带来了曙光。这一发现会如何改变我们对抗致命病毒的策略？病毒学专家指出，理解病毒蛋白的变形机制后，科学家能够设计出精准的分子武器，在病毒入侵的关键环节进行阻截，这将大幅提升疫苗和药物的有效性。14. 新方法揭示了具有特殊 DNA 的多种海洋病毒。据生物工程组织报道，科学家开发出一种革命性的单粒子基因组学技术，从仅300纳升海水中就能捕获2000多个病毒粒子的基因序列。
这项发表在《自然微生物学》杂志上的研究，发现了大量被传统方法忽略的非标准海洋病毒，它们拥有独特的 DNA 结构，许多属于以前从未被发现的病毒家族。最神奇的是，这些病毒可能在海洋营养循环中扮演着关键角色，却一直潜伏在人类的视野之外。相比过去需要数升海水才能完成的研究，新方法只需要针尖大小的水滴，效率提升了数千倍，为揭开海洋微生物世界的奥秘打开了一扇全新的窗口。这些神秘病毒的发现会给海洋生态研究带来什么颠覆性影响？海洋病毒学家认为，这些特殊病毒可能是调控海洋食物链和碳循环的隐形推手。深入研究它们将帮助人类更准确预测气候变化和海洋生态系统的未来走向。15. 德国总理发表声明后，德国就叙利亚难民遣返问题展开辩论。据德国之声报道，德国总理默茨11月3日发表强硬声明，宣称叙利亚内战已经结束，约95万名叙利亚难民必须返回家园，拒绝回国者将面临遣返。他甚至邀请叙利亚总统访问德国，商谈遣返事宜。这一表态与德国外交部长的观点形成鲜明对比，后者刚从叙利亚实地考察回来，强调当地基础设施严重损毁，难民很难有尊严的生活。10年前，默克尔敞开大门接纳100万难民，如今保守派执政的德国却一意孤行要驱逐他们，这让已经融入德国社会，在医疗、建筑和教育领域工作的叙利亚人陷入恐慌。更讽刺的是，许多叙利亚人已经入籍成为德国公民，填补了德国劳动力短缺的空缺，却在极右翼势力抬头的大环境下格外孤立。这种政策逆转将对德国的国际形象和社会稳定产生什么长远影响？移民问题专家警告，强制遣返可能引发新的人道主义危机，同时加剧德国社会撕裂，助长极右翼势力，最终损害德国作为欧洲人权灯塔的国际声誉。16. 人口普查数据显示，巴西的自愿结合人数首次超过了正式婚姻。据巴西地理统计局报道，巴西人的恋爱观正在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2022年人口普查数据显示，自愿结合关系首次超越了传统婚姻，占比达到 38.9%， 涉及3510万人。这个数字在2000年时还只有 28%，6%。2010年是 36.4%， 如今终于完成了历史性的逆转。与此同时，教堂加民政局的传统婚姻从2000年的 49.4% 暴跌到 37.9%。更有意思的是，这种趋势在年轻人和低收入群体中格外明显。没有宗教信仰的人群中，自愿结合比例高达 62.5%。分析师指出，正式婚礼实在太贵，许多年轻情侣选择了更经济实惠的同居方式。虽然2017年最高法院已经裁定自愿结合与正式婚姻在法律上享有同等权利，但不改变婚姻状态这一点，让许多人觉得更灵活自由。这种婚姻观念的巨变会对巴西社会结构产生什么深远影响？社会学家认为，传统婚姻制度正在被重新定义，年轻一代更注重伴侣关系的实质而非形式，这将改变家庭结构、财产继承和社会保障体系，推动法律制度进一步适应新型家庭模式。17. Google 地图集成了 Gemini AI， 以增强导航和定位功能。据科技媒体报道，谷歌11月5日宣布将 Gemini 人工智能全面整合进 Google 地图，彻底改变20亿用户的导航体验。最革命性的是全程语音对话功能，你开车时可以直接说帮我找路上2英里内经济实惠的日本餐厅， Gemini 会告诉你选项，你还能追问这家餐厅有停车位吗？招牌菜是什么？确定后直接说好，我们去那里就开始导航。更智能的是地标导航系统，不再说500英尺后右转，而是告诉你在泰式餐厅后右转，地图上还会高亮显示这个餐厅。此外，还能用镜头扫描建筑物， Gemini 立刻告诉你这是什么地方，为何出名。这项功能将在未来几周内向安卓和 iOS 用户推送。谷歌承诺内置防护机制，避免 AI 幻觉导致误导。这种 AI 副驾驶会不会让人类司机过度依赖而丧失方向感？交通安全专家认为 AI 导航确实能减少分心驾驶事故，但过度依赖可能削弱人类的空间认知能力。
关键是要保持传统导航技能作为备用方案。18. 瑞典议会投票决定解除油矿开采禁令。据瑞典议会报道，瑞典议会11月5日以1票优势通过决议，废除2018年实施的油矿开采禁令。新法规将于2026年1月1日生效，届时油将被列为特许矿产，意味着企业可以申请勘探和开采许可。这一决定与瑞典大力扩张核电的战略完美契合。目前，瑞典6座核反应堆提供全国 30% 的电力，而国有能源公司 Vattenfall 今年8月已宣布将新增1500兆瓦核电装机容量。更尴尬的是，瑞典拥有欧洲 27% 的已知油储量，每年却要进口1500到2000吨油。执政党认为，如果要发展核电，就必须开采本土油矿，但反对党和多个市政当局警告，这将威胁环境、农业和水源安全。更争议的是，政府还计划取消地方否决权，让油矿开采从核设施改为核活动，大幅削弱地方自治权。这种能源独立战略是否会以牺牲环境和地方自治为代价？能源政策专家指出，瑞典面临能源安全与环境保护的两难抉择。成功的关键在于建立严格的环境监管体系和透明的社区协商机制，否则可能引发长期的社会对立和生态灾难。19. 空气污染减少会降低海洋云的反射率，从而加速全球变暖。据华盛顿大学报道，科学家最近发现，随着工业排放减少，空气中的微粒也随之减少。这虽然改善了人类呼吸的空气质量，但会让海洋上空的云层变薄，反射太阳光的能力下降，导致海洋吸收更多热量。研究人员指出，这一机制在过去几十年中一直被忽视。人类以为减少污染就一定意味着气候好转，但大气系统非常复杂。历史上，欧美大规模治理酸雨时期也曾出现过类似趋势，空气更干净，气候却意外升温。那么，这是否意味着我们在环保和气候之间陷入两难？气候科学家认为，关键不在倒退污染，而是在加速可再生能源和碳捕集技术，否则升温会更难控制。20. 谷歌提议建设基于太空的人工智能数据中心，以满足日益增长的需求。据科技媒体 Ars Technica 报道，谷歌正在研究将 AI 数据中心搬到太空轨道上，原因是地面数据中心消耗巨大电力，并对环境造成热排放压力。太空环境温度低，空间大，且能够利用太阳能持续供电。相关方案仍处早期阶段，但这意味着未来 AI 模型可能在地球上训练，却在太空中运算。过去，美国也曾将服务器放入深海以节能降温，如今又把目光转向更冷的外太空。但问题是，一旦太空中的数据体系被垄断，全球信息控制权会不会更加集中？科技政策专家指出，一旦太空算力形成规模，国际监管和数据主权将成为新的地缘博弈核心，而不只是技术问题。21. 美国宣布核试验后，俄罗斯准备进行核试验。据德国每日新闻报道，美国近期公布新的核武试验计划，引发全球关注。随后，俄罗斯官员表示将对等回应，并准备恢复自己的核试验活动。双方都声称这是防御性措施，但国际社会普遍担忧这会重新引爆冷战时期的核竞争。历史上，1963年美苏为遏制军备竞赛签署了部分核试验禁令，而如今这项平衡似乎又在动摇。那么，在全球冲突已多点紧绷的情况下，核试验竞争会不会把大国推向危险红线？国际安全专家认为，如果缺乏新的国际约束机制，核竞争可能重新升级，地区冲突也更难降温。22. 靶向 FSP1 蛋白可抑制淋巴结中黑色素瘤的生长。据哈佛大学公共卫生学院报道，研究人员发现，一种名为 FSP1 的蛋白会保护黑色素瘤细胞在淋巴结中存活和扩散。实验显示，抑制这一蛋白可显著减缓肿瘤在淋巴系统的蔓延。淋巴结是癌细胞转移的重要通道，一旦扩散，治疗难度和死亡率都会大幅上升。过去治疗多集中在切除肿瘤本体，而这一研究则把重点放在阻断逃跑路线上，被视为抗癌策略的一次关键转向。那么，这项研究是否意味着黑色素瘤未来有望从难治变为可控？肿瘤学家认为，这提供了新的免疫治疗靶点，
但从实验到临床，仍需要时间验证安全性和长期效果。23Epic Games 和 Google 就 Android 应用商店的5年法律纠纷达成和解。据卫报报道 ，Epic Games 与 Google 围绕 Android 应用商店抽成政策的法律战持续5年后，双方终于达成和解。此前 ，Epic 指控 Google 利用市场优势强行收取高额佣金，影响开发者利润。和解协议的具体内容尚未完全公开，但外界普遍认为 ，Google 可能会调整部分分成机制，以缓和监管压力。历史上 ，Apple 与 Epic 之间也曾爆发类似冲突，反映全球应用商店模式正面临重新平衡。那么，这次和解会不会成为移动应用收费规则重新洗牌的开端？数字经济分析师表示，如果未来分成比例下降，将改变开发者收益结构，甚至影响用户付费模式。24. 俄罗斯利用新的渗透策略，逼近乌克兰东部城市波克罗夫斯克。据挪威广播公司 NRK 报道，乌克兰方面警告，俄罗斯军队正在采用渐进式渗透战术，绕过正面冲突，从多个小村镇推进，正逼近战略城市波克罗夫斯克。这座城市是乌军东部补给和医疗转运的重要枢纽，一旦失守，前线防线将被迫整体向西收缩。乌克兰军官称，这种战术看似缓慢，却十分消耗防守方力量。此情形与去年巴赫穆特攻防战的局面对比明显，俄军正以持久战取胜。那么，这是否意味着战线正进入消耗耐力的长期阶段？军事分析家指出，若没有外部援助补给，乌军面临的压力将持续加大，战争可能进一步拖长。25. 朝鲜在金正恩的命令下准备进行第7次核试验。据韩国时报报道，韩国情报部门与多国卫星监测显示，朝鲜已经在丰西里核试验场恢复挖掘和设备部署，被认为是为第7次核试验做准备。据称，这项计划是由金正恩直接下令，目的是提升核弹头小型化能力，使其能搭载到导弹上。历史上，朝鲜曾在国际制裁和外交压力最大时进行核试验，以加强谈判筹码。如今的时机也并不意外，周边局势紧张，美日韩扩大演训，彼此对抗愈发直接。那么，这次核试验是否会进一步加剧东北亚安全对峙？地区安全专家认为，如果试验成真，中日韩及美国的军事部署都可能升级，地区将进入新一轮军备竞赛。26. Next Brain 一款基于人工智能的概率图谱，用于对人脑进行详细的 MRI 分割。据自然期刊报道，研究团队开发了一套名为 Next Brain 的 AI 概率图谱，能将人脑 MRI 图像分割得更精细，精度比现有临床工具更高。这项技术能帮助医生更清楚地看到大脑区域边界，尤其是在癫痫、阿尔兹海默症和脑肿瘤诊断中可能发挥重要作用。过去，大脑影像分析多依赖人工标注，耗时长，差异大，而 AI 模型可以快速且统一处理，减少误判。但问题来了，当诊断越来越依赖 AI， 医生的判断权会不会被削弱？医学影像专家表示 ，AI 是辅助而非替代，关键仍在医生对疾病的整体判断和治疗引导。27. 美国提议联合国在叙利亚领导人访问白宫前解除对其的制裁。据加拿大纪录报报道，美国最近向联合国提出建议，考虑在叙利亚领导人即将访问白宫前，讨论部分解除现行制裁，以换取叙方在难民安置和地区停火问题上的合作。这一举动引发外界争议，因为美国此前一直指责叙利亚政府的人权问题，并强力实施经济制裁，但如今又在外交层面寻求交易，这让政策立场显得摇摆不定。历史上，美叙关系几度缓和又紧张，始终伴随地缘利益博弈。那么，这次放松制裁是真实改善关系，还是策略性的政治筹码？中东事务专家指出，美国此举更多是利益换取性质，而非信任重建，未来态势仍取决于叙利亚的后续行动。28. 中国禁止在国家资助的数据中心使用外国人工智能芯片。据德干纪事报报道，中国官方已发布新规，明确要求国家资助的数据中心项目不得使用外国品牌的人工智能芯片，必须优先采用国产替代方案。政策重点针对高性能训练芯片，并涉及采购、验收和长期运维环节。
这一举措被视为对美国芯片出口限制的直接回应。过去1年，中国在先进 GPU 领域受到多轮封锁，而此次政策相当于反向自己，把关键算力领域收拢到国内体系内。那么，这会不会导致全球 AI 产业加速分裂成2个体系？产业研究者指出，如果中美双方持续技术脱钩，算法框架、芯片架构乃至软件生态都可能各自发展，形成长期竞争格局。29. 基于数据的风险分组可实现儿童髓母细胞瘤治疗的个体化。据 Medical Express 报道，研究人员通过对大量儿童髓母细胞瘤病例进行基因和影像数据分析，将患者分为不同风险组，并为其制定个性化治疗方案。结果显示，高风险患者可接受更积极的联合治疗，而低风险患者则可避免过度放疗和化疗带来的长期副作用。过去，治疗多采用统一方案，虽然能控制病情，却可能影响儿童的智力发育和生活质量。新的分组策略让少伤害、可控制成为可能。那么，这是否意味着儿童癌症治疗正在从以生存为唯一目标转向兼顾未来生活质量？儿科肿瘤专家表示，这一方向是必然趋势，但大规模推广仍需要更多医院具备基因分析能力。30. 波兰与美国谈判液化天然气协议，向乌克兰和斯洛伐克供应液化天然气。据罗马尼亚媒体 Hot News 报道，波兰正与美国商谈新的液化天然气采购协议，计划获得更稳定的长期供应。同时，波兰准备通过自身管道网络向乌克兰和斯洛伐克2国分销部分天然气，以加强地区能源安全。俄乌战争爆发后，欧洲多国摆脱俄罗斯能源依赖，而波兰逐渐成为中东欧的天然气中转站。此次协议将进一步提升其在区域能源链中的战略地位。那么，波兰会不会因此从能源进口国逐步变为能源枢纽国？能源地缘分析人士认为，这一趋势正在形成，但关键取决于波兰能否持续获得稳定供应与广网投资支持。31. 人口老龄化将导致欧洲耐药性血流感染病例增加。据明尼苏达大学 CJUP 报道，随着欧洲人口逐年老龄化，医院中由抗药性细菌引发的血流感染病例正在上升。老年人免疫力较弱，更容易在住院或长期护理中感染难以治疗的超级细菌。过去耐药感染主要集中在重症监护病房，但现在已经开始向普通病区乃至养老机构扩散。这意味着治疗成本、住院时间和死亡率都有可能显著增加。那么，欧洲是否会在未来面临一场比疫情更慢但更持久的医疗压力？公共卫生专家指出，若不加强抗生素管控与医院消毒体系，耐药细菌将成为长期隐形危机。32. 新疗法可缩小乳腺癌肿瘤并克服激素抵抗。据 Medical Express 报道，科学家开发出一种新型治疗策略，能阻断肿瘤细胞对激素治疗的耐受机制，使部分乳腺癌患者原本难以治疗的肿瘤重新变得可控。在早期临床试验中，接受这种疗法的患者肿瘤明显缩小，治疗效果优于常规方案。以往很多乳腺癌患者在初期治疗有效，但随着时间推移会产生激素抵抗，使癌细胞重新生长。新疗法则是直接切断这种反抗通道。那么，这是否意味着乳腺癌的长期治疗将进入耐药可逆时代？肿瘤科专家表示，前景值得期待，但仍需更多临床数据证明其长期安全性和可持续效果。33. 麻省理工学院的研究人员确定了新型结核病疫苗的潜在靶点。据麻省理工学院新闻报道，研究团队在分析结核杆菌与人体免疫系统互动的过程中，发现了一种可以触发更强免疫反应的关键分子结构，有望成为下一代结核疫苗的核心靶点。结核病至今仍是全球传染病死亡率最高的疾病之一，而现有疫苗 BCG 对成人保护较弱，难以阻断传播。新的靶点发现为研发更有效疫苗提供了突破口。那么，这是否意味着全球每年数百万结核感染者的治疗格局将发生改变？传染病学者表示，这是关键但早期的一步，真正的疫苗问世可能还需数年研发与国际试验支持。34. 巴西在 COP30 大会上提出全球改革方案，以加强气候融资。据巴西有线电视新闻网报道，
巴西政府在即将举行的 COP30 气候大会筹备会议中，提出一项全球改革方案，目标是让发达国家投入更多资金，支持发展中国家进行减排和防灾建设。巴西强调，热带雨林国家在吸收碳排放方面承担巨大责任，却长期得不到相应的经济补偿。过去多次气候大会都因资金承诺不落实而停滞。此次巴西希望推动建立可执行的透明融资机制。那么，全球气候治理会不会依然停留在口号多、兑现少？环境政策学者指出，谈判要突破，关键在于美国、欧盟是否愿意真正增加长期资金承诺。35. 马萨诸塞州的一项研究表明，孕期感染新冠病毒与儿童神经发育障碍诊断率升高有关。据内布拉斯加大学医学中心报道，美国马萨诸塞州的研究团队追踪数千名母婴病例，发现孕期感染新冠病毒的母亲，其孩子在出生后被诊断出语言迟缓、注意力障碍等神经发育问题的风险有所上升。研究者强调，这并不意味着所有感染都会导致影响，但孕期病毒造成的炎症反应可能会干扰胎儿神经系统发育。那么，这是否会改变未来对孕妇的新冠防护指南？儿科与产科专家表示，相关发现值得重视，可能推动加强孕期疫苗接种与长期随访监测。36. 德国各党派指责德国选择党为俄罗斯从事间谍活动。据荷兰 NOS 新闻报道，德国主要政党和情报机构近期指责极右翼政党德国选择党与俄罗斯情报部门保持秘密联系，并涉嫌为俄方提供内部政治动向。德国选择党则坚决否认，并称这是政治打压。在俄乌战争背景下，欧洲内部的亲俄力量一直备受关注。德国政治本就分裂，而这一指控进一步加深国内不信任与对立。那么，这场争议会不会影响德国的对俄政策强度？欧洲安全研究者认为，如果调查结果证实属实，德国将更倾向于持续强化对俄制裁，并加大内部政治审查力度。37. 特朗普提出与俄罗斯和中国达成无核化计划。据罗马尼亚媒体 Hot News 报道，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在最新公开演讲中表示，如果他重新执政，将寻求与俄罗斯和中国达成一项全球无核化框架。他声称，通过直接谈判和更强硬的外交筹码，可以减少核武库存，并避免世界进入新一轮军备竞赛。但外界对这一提议反应不一，因为美国、俄罗斯和中国之间的战略互信本就薄弱，且核武在大国安全体系中具有核心威慑意义。历史上，美苏在冷战后曾签署削减核武条约，但近年来相继退出或冻结执行。那么，这个计划到底是现实外交，还是竞选口号？国际战略学者认为，除非出现新的国际安全框架，否则真正的全球无核化在短期内难以实现。38. 现有药物显示出降低绝经前女性乳腺癌风险的潜力。据 Medical Express 报道，研究人员分析多组临床数据后发现，一些原本用于治疗激素相关疾病的老药物，在绝经前女性中显示出降低乳腺癌发生风险的潜力。其作用原理是调节体内雌激素水平，从而减少肿瘤风险因素。相比昂贵的新型靶向药，这些现有药物价格较低，长期服用数据更充分，有助于更早预防。不过，研究人员也提醒，药物预防必须在医生评估风险后进行，不能自行使用。那么，乳腺癌的高危人群干预是否会成为未来治疗方向？肿瘤科专家表示，这将是关键趋势，预防越早，患者的生活质量就越能被保留下来。39. 朝鲜承诺将耐心应对美国制裁。据韩国 KBS 新闻报道，朝鲜近期发表官方声明称，将以耐心和长期策略来应对美国持续的经济制裁，而不会被迫做出单方面让步。声明中强调，国家将继续推进自主工业和军事实力建设。过去，多轮美朝谈判都因制裁问题陷入僵局，如今朝鲜选择以长期消耗策略回应，这意味着双方在短期内难以改善关系。而在东北亚安全态势已紧绷的背景下，这种僵持更可能延长地区不确定性。那么，这是否表示朝鲜半岛局势将继续停留在对话缺席、威慑并存的状态？地区外交专家认为，在没有新的安全交换机制之前，
僵持格局仍会长期存在。40，麻省理工学院工程师研发出一种药物输送贴片，用于心脏病发作后修复心脏。据 Medical Express 报道，麻省理工学院工程师开发了一种可直接贴在心脏表面的药物释放贴片，用于心梗之后的心肌修复。这种贴片能缓慢释放修复细胞的生长因子，帮助受损心肌组织恢复功能，而无需反复注射或手术。传统心梗后的治疗更多是药物控制和支架手术，但对已经坏死的心肌恢复效果有限。而这款贴片的优势在于精准加持久，让药物作用更集中、更稳定。那么，这是否意味着未来心脏病治疗将从挽救生命升级为恢复心脏活力？心血管专家表示，这项技术前景积极，但仍需进行更大规模临床验证，才能确定长期安全性和效果。41，科学家绘制人类大脑发育图谱，以了解精神疾病的起源。据西班牙3CAT 新闻报道，多国科学家合作绘制出更详细的人类大脑发育图谱，从胎儿期到成年期的神经网络变化都被逐层呈现。研究者认为，这能帮助解释精神分裂、抑郁、焦虑等精神疾病在大脑结构上的根源。过去对精神疾病的理解大多停留在行为层面，而这项图谱则将重点放在了神经连接的何时改变、为何改变上，有助于开发更早期、更精准的治疗方法。那么，未来精神疾病会不会从心理问题逐渐被视为神经发育问题？神经科学家表示，趋势正是如此，这将改变社会对精神疾病的认知与治疗方式。42，苹果与谷歌合作，利用 Gemini AI 增强 Siri 的功能。据印度快报报道，苹果和谷歌正就整合 Gemini 大模型到 Siri 中进行合作，以提升 Siri 的语言理解、处理任务和对话连续性能力。也就是说，未来 Siri 可能具备与现在 AI 聊天助手相似的智能水平，这被外界视为苹果在 AI 竞争中的一次转向。因为过去苹果多强调设备端隐私与封闭生态，而现在开始开放与谷歌合作资源，那么这是否意味着手机操作系统的界限正在逐步模糊？科技分析人士认为，未来的竞争重点不再是系统，而是谁的 AI 更懂用户。新闻日日更，世界在手中。今天的时事快线就到这里啦，有想法的朋友，我们评论区聊聊，明天见。